带去读唐诗。以歌诗四季定词分析辅导，作者吟参诗篇，塔色如涌出，高歌唱天宫，定音出世界，定道判虚空，独立压神州，清盈如归光，世角挨别立。七情莫从中，下归起过鸟，俯听闻惊风。连山若坡道，喷作如调动。情怀急地多，强冠何玲珑。秋色上西来，重言万贯中。我灵不愿上，万古情茫茫。情理了空，心因属所中。谁将挂冠去，角刀出无穷。简介：伫写这个诗题的时阵呢，几落摆想要加这个定，因为这段呢。除了作者吟参以外，还佫有四位，当中包括有杜甫，拢是长安京城举足轻重，文坛奇癖。每一位呢，拢伫一首，成为当时轰动京城的盛事。虽然只想，也毋过毋敢妄动，以免误读。因为呢，这首诗的诗文真长，我就直接将这个诗意来签订。开头两句呢，按下面看对顶面去哩，为我创立宝塔，晚年敢若就按涂骹底问出来共款，非常的壮观。接落去四句呢，就是讲一步一步大火烧起来盘旋，敢若像伫咧爬梯顶去哩共一样，雄伟情美，堪称是鬼斧神工。搁再落去四句呢，有比较夸张。讲这座的宝塔呢，悬上云霄，强到天边悬。伫咧悬悬看落来呢，鸟啊呢伫目睭下，风伫骹底，上映头前两句又下理想的对照。下面八句以败笔的手法描述东南西北四方的景象，或者是汉朝五位帝王的陵寝，来对应因早读的。开疆颠土，轰轰烈烈。如今呢，嘛是点点安息伫天上之下。只有暗中来比喻大同悠生转世，内面呢有太监甲外戚祸国殃民，外面又搁再有叛臣用兵自重。尤其安禄山史思明等，道无不愧是人心皆知，唯有连络纷涌的道宪中一无所识，就是因为有这款的感触，才有后来四句无力回天，万念俱灰，欲挂冠离去，追求复返，无穷无尽的大觉之道。读诗的囡仔白学歹，有气质，有文采，读诗快乐哦。